没想到老天爷也会有出现 bug 的时候。从未做过善事的艾丽，意外死后竟被分到了象征天堂的善地。为了不被他人发现，艾丽每天如履薄冰的尽量伪装成一个好人。可神秘人却通过门缝塞进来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你不属于这里。他怀疑神秘人就是自己的邻居哈尼，但小黑却认为他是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。于是艾丽拜访了邻居，感谢他平时对自己的帮助。I think that helping others will make me feel like I truly belong here, you know? 对方简单的几句话让艾丽五雷轰顶，雷得外焦里嫩。此刻她更坚信对方就是塞纸条的人。为了向小黑证明他的推断是对的，趁哈尼不在，他偷偷拿走了对方的日记。当小黑知道后，怒斥他不道德的行为，就连一旁的盆栽都瞬间枯萎一分两半。此时艾丽还不知悔改，觉得一切都怪虚伪矫情的邻居，是他先写纸条恐吓的我。随后下一秒。What do you think that means? 经过刚才的惊吓，另外再加上小黑的好言相劝，他又将日记给送了回去。就在他要离开时，竟听到有人在哭，循着声音发现痛哭的人就是哈尼，善地给他分配的灵魂伴侣，从来不和他交谈，而他又是个玻璃心的话痨，自卑的觉得是剑鱼讨厌他，看到别人不尽人意的生活，艾丽瞬间爱心泛滥，立刻安慰。等回到家，发现枯萎的盆栽已经死灰复燃，证明他刚才的举动已经得到了善地的认可。逐渐，艾丽也开始融入这里的生活。可这天，他又再次收到了神秘人的纸条，并且要和他见面。原来神秘人竟是哈尼的灵魂伴侣剑宇，他和艾丽一样，也是被老天爷分错的冒牌货，所以他是怕露出破绽，才一直不敢跟哈尼交谈。虽然剑宇看上去有点二，不过看在同一战线的份上，艾丽还是与他结了盟。之后，艾丽问出了自己的疑惑，自己是哪里露出的破绽，被对方发现了他的身份。Well, here's something for you to not talk about. I don't belong here. They made a mistake. 万万没想到，艾丽的秘密竟是那次酒会，是他自己喝大了说漏了嘴。